我虽然是个牛仔，在酒吧只点牛奶，为什么不喝啤酒？因为啤酒伤身体。很多人不长眼睛，少长都高无极，只手空拳就锁着蚂蚁。嘿哈，不用麻烦了，不用麻烦了，不用麻烦，不用麻烦了，不用麻烦了。非要装，是不是泪是希望？头破血流就会让你想起最爱我的时光。Baby， 我们的感情好像跳楼机，让我突然的伤口要急速落地。你带给我一场疯狂，结果余生好难呼吸。那天的年轻难得放弃，你说的话却把我关在雨季，是不是你不认？